学上场。大家好，我是二年级二班的孙西西，我今天朗诵的是《太阳雨》。太阳雨，看哪，天空飞起了鸽儿般的细雨，可太阳却不肯让步，在白蒙蒙的天空中露出了小红点儿。啊，那是一场太阳雨呀！太阳雨，太阳雨，快披上小斗篷，赤着小脚丫，踩着一地的阳光，到雨中去旅行呀！看哪，上边一点，下边一点，左边一点，右边一点，叶子轻轻地叫着，叶子轻轻地晃着，小溪叮咚地弹琴，小鸟叽啾地歌唱，唱吧，跳吧，太阳雨把欢乐带给大家，谢谢。